大潭交流道，这个改善工程是我们中央核定这个我们高铁特运区啊成为这个绿能园区的时候，那么我们建议要把这个大潭交流道改善它的功能。后来公路局在设计的时候呢，那么他发现把这个出口啊再增加一个出口。也就是说，把它呢延伸到这个高华二路这边，因为高华二路呢是在我们高铁车站的这个东边，那我们中正南路是在它的西边，所以有2处出口那对我们这边的交通呢会有更大的改善。这一条交流道对整个一个沙仑智慧绿能科学城相当的重要。因为从整个一个大潭交流道这个匝道进来之后，就不用再绕到所谓的外环道。除了可以促进整个一个交通的便利之外呢，那对于整个产业的运输也是相当的方便。那特别是在沙仑智慧绿能科学城的建设一到位之后，更显得整个一个交通也相当的重要。往高铁咱就直接下放去嘛。咱这个交通的这个疏导非常的好。比咱这个高铁区的这个发展非常的好。咱这发展起来，应该有将近2-3万人的人口伫这。若包括后咧，包括咱公部门的办公可能要超过5万人。所以有这个交流道的时阵，对咱这个交通的疏通非常的好，嘛当更加带动咱这个高铁区、咱绿能园区的这个营调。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知道，沙仑地区的发展非常快速，而且每逢假日的时候，有2大次人流会造成塞车。第一个是去三井Outlet或是去会展中心开会或者是购物的；第二个是去搭高铁的，这个人流。平常有时候高铁在每逢假日的时候，不仅是高铁站的这个停车位一位难求，那甚至于整个车流都会往后回堵。那因此呢，我们很感谢公路总局在开辟侧车道以及这个优化台86的大潭交流道。那我们看到，事实上非常感谢交通部的支持，这总工程经费高达3亿元，然后他们支持了2.94亿元。但是不仅是经费，在这个工程如期如职，只花了一年又7个月的时间就已经完工了。这样子，因为中间有包括400多公尺的桥梁，还有700多公尺的平面道路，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完工，那也展现了高效率，让这个工程没有延宕，如期如职完工，真的是非常谢谢。那带给地方很大的繁荣跟交通的便利，人流车流的顺畅，这个交流道大潭交流道延伸工程功不可没。你好，是阮家欢收看6月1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新华应有丰富的人文风景，所以市府积极开辟道路来发展观光。其中新华外环道因为通车以后到达拢无号名，所以议员林志聪与当地民调90%拢希望号名大马港大道，伫总集村交由民政局来考量号名。新华旧名大马港拥有丰富的人文风景，嘛是台南山线的重要入口。特别县市合并以后，立选台湾经典小镇，所以市府积极开辟道路发展观光。对此，议员林志聪表示，2015年完工通车的第19架线新华外环道到达拢无号名。经过地方民调，90%以上拢希望合作大马港大道。所以，伫总集村代替地方来请愿。是阮生活正常的名，叫做大马港啦，大马港这个名啦。这个名过去伫国民党的政府的时阵啦，我讲白的啦甲无啥主动大马港这个名。但是经过这20-30冬了后，对无？大家对着地方的感情豆仔增加的时阵，
怀念着过去的感情。所以生活啦吼，我调查了后，伫阮开放我的脸书 FB， 人来表示意见，差不多90%拢希望讲大目共大道啦，会当来号即个名，而且经过足济有咱的迄个第二部落啦，第较的部落非常济部落，希望互咱市长包括咱的民政局长啦会当从善如意。来接受到地方的声音安尼啦咱议员你建议的这部分提议的这部分，我拢会尊重。起来，运这主要道路就是要让大家容易辨识好认路啦当然这名运爱有一个意义，运会尊重地方大家的意见。阮时到会前地方的意见了，阮来再正式问号这个名，时到阮会来参考议员你的意见安尼。议员除了表明开设地方历史情感的路名，希望寻求共识，嘛进一步关心用特价所采扛棒，因为基础未稳，大风一吹就倾倒危险，甚至开设国家赔偿。所以议员要求扛棒内容，不管是候选人、帮地产等各种产品，拢爱同款标准处理。对此，市长表示，公权力无假期，只要看下公安，就马上通报，马上拆除。决议咧，咱才已经当一张是来做。只不过即摆现主是讲是进度初选到一段落，所以即摆就较少。但是我感觉讲，造成这种公共安全的问题应该随时自报自裁。根据了解，违规广告的部分，其实议会已经有全面拆除的共识，所以市府对今年初以来已经拆除约8万件，就希望为公共安全来把关。台南新闻军志林光采访报道。议员郭清华的总结顺首先设定安南区好不容易所争取的全民运动馆，希望目前的规划设计一定要用力搞好水环境馆，并且兼顾公园的环境美化有无同款的思考。对此，市长嘛相当认同现况的设计难度，希望赶紧兴建。去年各区积极争取的全民运动馆，其中安南区首先得到中央核准建设，目前正在规划设计过程。议员郭清华伫总结顺就建议，该建筑设计一定要结合环境造景有无同款的思考，特别伫主题馆的部分，互室内运动民众看出去就是高分水环水。对此，市长嘛相当看好该设计难度，希望尽速开工。伫即个设计的过程咱希望讲内底的即个主场馆的时阵咱来用落地窗。落地窗的时阵咱伫内底运动的时阵会当看到外口的水，外口的树屋，迄个伫内底咧运动无先关伫内底咧运动，当咱是伫外口咧运动来外口就是讲遮个小船。甲遮个自行车步道，甲人行步道的时阵起来等于一座大型的公园小场会当运动，会当骑踏踏车，会当过马路，这会当伫咱的主体馆的设计之下的时阵遮个物件会当来一体成型会当讲互咱入去咧运动的人看要选择室内还是室外的时阵拢总会当。我感觉这是非常的好啦。既然选得好，咱就来起了好。咱一定你若看运动馆遮运动馆是迄健康中心，拢爱挂片的玻璃，大家要运动。但过去看到拢是街景，拢是街景，拢是咱车水马龙。迄种的景色去运动不如伫咧，像你讲，咱属于户外原野的时阵风景真水。咱即摆选择的所在就是有即个学科。建筑师嘛已经甲伊的设计的即个 idea 有来做感觉过，就是讲未来就是讲咱伫咧你有做运动的时阵，为窗看出去迄个景就是真水的景这点是咱非常肯定。嘛希望讲咱即摆经费中拢已经有咱准备款嘛已经准备要甲起起来的时阵，一定变我头仔讲的，嘛甲你报告就是咱全台湾上水的即个全民运动馆之一
其他设计全民运动馆的同时，议员进一步关心海南活动中心的兴建，因为营运成本一直起个欠工，一平对12万已经起到16万外，加上以绿建筑作为号召的特色，所以工程一直流标。议员要求市府调整，赶紧兴建。欠1600万，是毋是讲吼会当来甲咱的看这个定位安怎来艺术？对，咱会以这个物价调整的这个基础吼来核准紧紧速并来兴建。另外，议员嘛提议在61线比较口湖正式货柜休息站，用当地农渔产品来提升西滨快速道路的使用性，带动产业发展。台南新闻军及林英根采访报道。迎接5日节，社会局结合民间的资源，为家友举办节庆活动。市长委托嘛亲自到场同乐，除了送肉粽，也有快筛试剂等防疫物资。会长嘛特别提醒家友一定要注意防疫，注疫苗来保护家己健康。端午节是国历年度3大节日之一。为了让汉士家友感受端午过节气氛，甲社会各界温暖，市府特别伫和顺里活动中心举办5月5庆端午众香区域保安康活动，结合社会上真侪爱心单位为家友义诊义诊，并安排 COVID-19 疫苗接种卫教，让因感受到社会上的关怀。社会上需要更多的温暖来关怀弱势的朋友们。今天很高兴，我们慈联基金会他们很帮忙。在对于在社会中角落中间常常容易被遗忘的我们的弱势的朋友能够让他们感觉到端午佳节的那个过节的气氛。粽子其实是一颗并不很贵，但是粽子所代表的就是代表一分的关怀。我们谢谢慈联，也谢谢社会局的许多志工朋友们，大家一起来携手，尤其在疫情现在很严峻的时候。我们希望台南早日平安，疫情高峰早日度过，大家能平平安安，那也更希望我们底层的这个角落的好朋友，他也能够度过这波疫情的高峰，不要受到疫情的确诊的影响。市长委特表示，除了市府单位努力以外，嘛非常感谢长期有遐尼啊侪善心人士投入关怀家友行列，让各个角落的家友感受社会温暖甲支持。在疫情期间，市府嘛有推出安心抢工计划，希望透过公司部门的资源整合，让家友早日回去家庭，回归社会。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因疫情，民众对着快筛需求增加，所以中央为了照顾弱势族群，便会发送试剂予低收入户甲中低收入户，来减轻因的经济负担。为减轻弱势族群的负担，行政院免费发送低收入户快筛试剂。在咱区列册低收入户、中低收入户大约是3120人。这次中央加强弱势族群防疫关怀，咱区区公所伫第一时间就联络里长协助发送，以求快速以及降低民众群聚来领风险。区长肖秀华也感谢里长的配合以及为里民服务的热诚。疫情开始升温以来，我们的里长对于市府所推动的相关防疫工作都非常的尽心尽力。那透过他们这样子的一个结合，我想我们的长者也好，我们的居民也好，可以感受到我们市府团队对防疫工作的用心。那尤其对这些弱势的长者，这一次其实在之前为了提高我们65岁长者的一个接种率，那我们市长也特别针对65岁以上的长者，你只要有去打追加剂的话，原则上我们都会赠送他快筛剂。那中央也感受到我们台南市的用心，所以这一次也特别针对我们低收、中低收每人每户每人可以领到5剂的快筛剂。近期疫情升温，防疫工作持续增加。咱区里长联谊会会长辜福恩特别伫端午进前送肉粽慰劳第一线防疫人员，代表咱区里长联谊会向因表达感谢。咱个几工就到咱肉粽节啦吼，咱的南区里长联谊会里长吼，大家讲要慰劳这防疫人员的辛苦吼，所以买一寡肉粽
要来表示一个意思安尼啦，吼，安尼，互因大家会当有一个快乐安尼。区长肖少华表示，非常感谢徛伫咧基站第一线的里长，长期以来为民服务，尽心尽力。特别伫疫情严峻现在，透过理念的结合，互公所防疫工作会当更加完善。而且向所有里长表达感谢，同时也提醒大家，若是身体出现状况，应该及时使用快筛试剂，安尼是保护家己，嘛是保护家人。台南新闻张秀维采访报道。先歇阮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为了准备台港建增200档，对6月1号开始，台湾历史博物馆将展出对幼稚园到社区大学无同年龄的学生习作，来探索台港流入的文化特色，嘛借此互民众更加认识台港。迎接台港建增200档，台港流域的学习探索和实际故事展，伫咧6月1号到7月10号，伫咧台湾历史博物馆开展。透过老师和学生实际探访和考察，来探索台港流域的文化历史特色。咱伫幼稚园适合国中、高中到这个社区大学大部兴学，咱以咱的课、以咱的准为学校、为教室，带领咱的小朋友，咱的子弟来认识咱的文化，来研究咱在地环境问题，或者是种种的这桌游，还是影片。也是伊的这个学习履历、学习历程，互更加侪人知讲，咱在地学习是有效的，用公民学习的力量、公民学习的力量来改变咱的社会，创造咱新的未来。所以这一边台港文化中心、甲咱社区大学、台港分校、海尾调研宫，以及咱这个台湾历史博物馆等等这些单位，大家共同合作，以及咱在地11间国校、国中、高中、幼稚园。展览中，台南副市长赵清惠和侪位贵宾做伙到现场参观，并透过每一个单位由无同的学生和老师来向副市长介绍每一个主题制作发想。透过老师的引导，会当让后一代更了解家己成长的家乡。咱所有参与的物件，都让咱来更新、来创作好，是调查好，用各种不同的素材、不同的元素去做成我们心里面想象的，或者是一些历史的现场，包括新进村冒着那把冒着的草医生，那把怎样来让每个人定位？那他为什么会在自己的地方里面去行医？然后他的故事这么的丰富，甚至在我们所谓台江跟中间的。杂苗啊，还有地里面的杂苗，我们张文熙改造之后是8230里，所以在台江里面有16里这样子的生活的历史的这种聚落，把南定西跟滩汉区这样子台江流域里面，不管是去开拓然后这个经济，就是我们所谓冒险一直在讲台江的精神。展景有真侪丰富的成果，透过无同年龄层的学生的目睭所看到的台港嘛拢无同款。透过每一个团队各自发想，甲丰富的历史台港流域文化展现伫大家面头前，欢迎民众会当伫展览的期间做伙来体会学生的创意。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因应疫情严重，嘛，互这2档来加速智慧医疗应用甲转型。其中，基美学中心的陕西家护病房所提供安心的健康照护，得透过科技辅助，让患者家属会当放心。基美学中心因疫情家属无法度入去到家护病房来看患者，所以基美学中心家护病房提供精准的医疗健康照护模式，透过智慧医疗器材搭配着护理师，和家属会当更安心甲患者交互家护病房的团队。其实里面有包括精准服务，里面有包括无线流量的趋势监视警示系统，那还有心脏的照顾，里面也有包括它的卫教系统啊，还有一些软性的服务，这是也都有的。那里面还有一些科技的结合，跟南科大结合这样子。对，那跟传统我们一般认知的加护病房有了这些科技辅助，在我们的医疗照顾上会有什么样利多的地方？
那其实如果是有这些辅助的话，其实我们省去了很多的劳务的工时，让护理人员做更专业的事情。48岁任职伫咧基美学中心4B家护病房的护理长张明娟，伫咧家护病房将近30天，前一阵仔因为身体出状况，带入去家护病房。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厝内人无法度探病。张护理长透过平板电脑听到妈妈佮有2位查某囝的加油声，当时亲身体会到精准专业医疗照护。后会当搁一摆健康的回去做工课。当时一个很急剧的疾病，然后被送进加护病房的时候，其实有点担心也害怕。但是因为我知道自己的加护病房里面有很多精准的医疗器设备，可以对疾病做一些及时的处理。那有一些视讯软体的部分，也可以让我的家属安心。所以其实，在那过程中虽然很担心、很害怕，但是另外一方面也是安心的。那所幸的是，在1个月后，就是能够顺利的出院返家。透过科技精准掌握病人的状况，同时嘛透过视讯的方式，互无法度探视的家属会当甲患者佮医疗团队沟通，互家属减少未少的烦恼。基美学中心提升家护病房的设备，互家属甲患者拢会当更安心来对抗病魔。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自家所学员真侪人拢介意食。子雅区成功关怀站就有一位社区妈妈特别甲长辈来动手做，除了互长辈手脑变形，买当品尝好滋味，相当有成就感。关怀站前已经架起了炉子，油锅里的芋头丸子被炸得金黄色，长辈忍不住趁热拿起来咬一口，品尝到外酥内软又香气十足的芋头丸子。真正食都袂歹食。还有咸鸭卵的香味，还有蚵仔的碗的香味，感觉足好食，足 Q。外酥内软，里面还有丰富的鸭蛋黄，好吃。要做芋头丸子这种小点心，其实也不太难。这位有料理经验的社区妈妈教长辈做芋头丸子，只要将泡了久的鸭蛋黄包入掺有糯米粉的芋泥里面，揉成圆球状，再炸成金黄色就可以了。长辈帮忙动手做，很快就学会了。较早我就甲因教讲爱吹吹的，较淋糖落去灼灼的，搅紫米粉。一斤的蚵仔就用100克的紫米粉落去灼。灼灼的，较包咸仔卵落去安尼尔。做甲圆圆，大家大趁钱，叫老师来教，咱就爱甲学起来。长辈来关怀站上课，中午都会提供便当。里长有时候就利用课程做了一些小点心作为加菜。里长也会要求教做的社区妈妈要有厨师执照，才能够让长辈吃得卫生安心。我对做这个煮食有兴趣啦，所以我就来里长家做志工啦。我拄着往时就做寡八宝丸啦、蚵丸安尼，互迄长辈食。正好他也对这个厨艺这方面非常的专业，然后也取得了证照，正好也符合我们据点的需求，可以让长辈吃到安心的食材，然后那个专业的手艺，达到我们供餐的色香味俱全。芋头丸子小巧可爱、圆滚滚的外形，代表事事圆满如意。星光里黄里长带领社区妈妈贡献所长，为长辈带来惊喜和期待。下一次又会教做什么样好吃的小点心？记者赖昌邦高雄报道。感谢收看6月1日中嘉台南电新闻，我是顾文杰，咱再会。